上次郭先生的律师有提交一个保释的动议，然后里面就讲了郭先生在狱中他有经受一些病痛，所以有很多战友看了以后心里还是很难过的啊。对，有的时候我们听到的可能说他挺好的，所以这个对、这个、也有很多战友在反映，怎么之前说不是挺好的，怎么突然间感觉好像很严重。其实大家可以尝试去想一想，在那种环境下他不可能好，不可能很好。你比如说生病啊，或者像过去我们说的牙痛啊，它不可能像外面我们这边一个电话马上去医院然后就可以预约就可以看，它那边不可能有这种好的条件，治疗的条件也不可能有像外面这种医院的这种条件，还有及时性这一块。所以大家可以想象肯定不会那么好。当然我们可以理解，就郭先生不可能说跟大家讲把这个实际情况跟大家说，就郭先生他担心大家为他担心，所以他是安慰大家，对对对，他不想让大家为他感到担心吧，啊，意思吧。但好在现在已经就恢复的还算不错、也过了这个最严重的时期吧。那他最近怎么样？还有艳萍女士最近有没有战友去看他们？最近基本上没有什么特别的变化，还是一样的。大部分的时间来看，从这些动议文件当中来看，就基本上大部分的时间还是在这一块。我听说基本上每天律师都去，每天不同的律师不同的批次去，甚至有时候一天会会见几批律师。律师可能分工他不同的侧重点嘛，有眼前的一些动议的，有后面的一些庭审做准备的，甚至保释的等等，他有不同的分工。你说大部分时间都是在这个文件上。我了解的就是本人的状态还是很不错的，就基本上恢复了之前那个状态，就精神啊、健康啊各方面，少量的这个锻炼，但是还不能大量的。现在大家也不用担心，大部分时间都是在过文件，基本上每一页的这个文件他都要去自己去看的，每一个字他都要去看的，自己也有电脑跟律师一起去过，所以大部分时间在这边。其他的就是内部的一些餐饮啊，反正还是以前那样，不会有什么多好的这个。但是我觉得对他来说，他不会觉得这是一个对他很大的这个，因为基本上这种已经几个月过来了，他也能吃得消这个经历。不管是过去的生病还是说餐饮、肯定比过去差很多。郭先生以前他在清风看守所22个月，所以他有那个经历，我觉得可能对这个来讲可能会容易一些的。对，听说今天星期六是可以买、因为买东西，就他们里边他买东西是定期的，他不是每天都可以买。他们里面有小卖部吗？他不是里边的小卖部，可能是定期的有送过去吧，送过去你大家去买嘛，花钱买。哦，可以买什么东西啊？各种吃的、零食啊，什么都可以，或者是生活用品嘛。对，我听说是今天是他们那个 shopping day。